我叫胡展航，是98年生的，从上海嘉定这边来原岗。我的绝活就是开猪肚这一块。画面中的小伙是一位内地原岗屠宰专家。受香港第五波疫情影响，香港特区政府于2月26号暂时关闭上水屠房及荃湾屠房，香港鲜肉供应一度出现困难。为尽快恢复香港鲜肉供应，满足香港市民生活需求，日前，华润集团旗下华润五丰从内地抽调38位具有专业资质和丰富职业经验的鲜肉屠宰生产线业务骨干，组成原岗保供专班，经由深圳湾口岸过关前往香港，为上水屠房的正常生产运营提供了专业力量。而95后小伙胡昌航正是这一团队中最年轻的成员。当时就是，其实没有想什么，就是想着过来帮忙一下哦，说是香港这边有困难，就过来帮忙一下，当时就报名了。然后想着，怎么说呢，自己负责的也是猪肉这一块，生活四大要素嘛，衣食住行里面是这个比较重要的，较为重要的一环，所以说是想着过来帮一下忙，看一下能起到什么作用。当被问及原岗的初衷，胡昌航的回答真诚坦率。他直言，对香港严峻的疫情形势并没有过多担心。由于要搭乘飞机，他不得不放弃了将自己熟用的工具带来香港的想法。来港后的胡昌航发现，香港的屠宰方式与内地的大有不同。那个开胸骨的方位不一样，上海那边是用刀从下往上开，然后香港这边的话是从上往下开，然后用力的方式啊和手握的方式啊都是不一样的，需要找准的位置也不一样，站台的高度不一样吧。我们内地要求的是先把猪杀出来，然后再把猪的各个部位再细，你要肋排的话，就单独给你做出肋排来，其他东西是不会放进去的。香港这边吃的是热鲜的，你要到菜市场，你自己需要哪个部位，肉摊老板啊当场截给你看，这个就是最大的区别了。为了让自己在短时间内尽快投入香港的工作，胡昌航常向香港同事学习请教。而除了要快速熟悉适应两地在工作方式上的差异外，屠宰工作的特殊作息对胡昌航来说也是一大挑战。我们是12点左右开工，然后看猪的需要屠宰的数量来看，如果说是少的话，也要7个小时左右，就到7、8点钟的样子。完工之后先做核酸，然后再去休息。我的胃也需要跟着倒时差了。正常人的早餐是8、9点钟，对于我们而言，我们值完夜班之后呢，正常人的早餐对于我们就是晚餐。你像大中午的，我们肯定就是吃不下去了。虽远离家乡，工作辛苦，但这个年轻小伙却感到踏实与满足。他说，自己此行最大的愿望就是让香港同胞在疫情下也能吃上一口新鲜猪肉，在困境中也能好好生活。就我个人而言啊，来原岗的话也是一次比较特殊的经历，也有新奇在里面吧。也能够了解一些香港当地的人文环境啊。但是最大的希望还是能够让香港人民吃上一口新鲜的肉啊。